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辉啊，今天来到了私人的养殖户里边，花了6500元买了一头小驴崽啊，刚脱奶的，然后给它修修蹄子。小伙子，妈的前胸天猫那挺宽敞，你看了吧？又宽，这老这个装小不了你，装了年，不到时候的我，到时候你看快了，快挑，前胸就宽，到我呀，你说来，我了。咦。这一圈红都是胎钉啊！嗯，来，这圈，别的，有点屌。那顶上都给打打打顶了，都给插队呀。嗯，哦，插十厘米。这不管了，我不得劲。好。哎，他上去班还是转呀？转的。我操，这驴拆了呗，这都是一头驴。咦，这里，这里。刷刷那条车，我操！走吧，走走走走。